我从南韩的 K8 的群山，从 K81 的起飞，飞到山东，经过北京的北边，经过山西，经过河套，这个河套的边呢有个地方，地名叫托木克，蒙古人的名字。到了西北，到腾格里沙漠地带，我还没有看到这就弱水以前呢、啊，这个 System 12号，System 12，这个亮了，红灯闪亮。同时啊，这个我们叫 Christmas Tree，我就向左边转了，避开这个 AC-2 攻击。这个时候我飞机我就改过来往里面飞，往里面飞，过嘉峪关了，就到新疆去了。那一天地面上面这一带呀、啊，整个的中国大陆啊，一直到沿海全部都是云盖住了，前面海水我也看得见了，可是呢，到什么地方我不晓得。下边我回头看大陆是好的，但是我下决心，我绝不回大陆去。我死要死，我死在海里边，哪怕喂鲨鱼都可以，我不回大陆了，我不绝不回大陆。往前面飞的时候啊，在我的右前方，大概在75里到100里之间呢，看到一个黑点点，小黑点。再往前飞，我确定那个地方是东，有个区域是东沙岛的区域，我确定后回到台湾来，回到桃园。当我脱离到跑道的时候啊，还没有滑到停线，飞机已经没有油了。当我做军事飞行员的时候啊，我太太不晓得我早上出去，晚上回不回来。当我做民航飞行员的时候，她知道我今天早上出去，也许我晚上一定会回来。A lot of memories.